你好，伊森，今天你好吗？我看到你带来了烟火，要放烟花吗，伊森？太棒了！你想同时和我们一起学习颜色吗？好的，那我们就出发吧。橙色、黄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紫色、不好了，可怜的伊森。粉色，太棒了，伊森！你学到了这么多的颜色，你想再数一次那里有多少焰火吗？橙色、黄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紫色、粉色。回头见，我的朋友们。嗨，伊森，你好吗？伊森，你今天想学习颜色，并制作一个巨大的棒棒糖吗？太好了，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红色、黄色、
啊，橙色、嘿，绿色、啊，哦，蓝色、哼，紫色、机器现在已经满了。哦，做得很好，伊森，你今天制作了彩虹棒棒糖，还学到了这么多的颜色，让我们复习一下：红色、黄色、橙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紫色。嘿嘿，回头见，我的朋友们。嗨，伊森，你好吗？呀嘿，你想学习数字，并找出这个礼盒里到底有什么吗，伊森？太棒了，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让我们用这些立方体建造一个楼梯。啊， 1、啊， 2、哦， 3、嘿， 4、啊， 5、呀嘿， 6、啊， 7、8、
9、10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伊森。伊森，我们今天学到了这么多数字，你想复习一下吗？哟呼！哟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回头见，我的朋友们。哦，哟哟。